全台有8万有线电视用户的中嘉集团同意改成 Home Plus 的400标示以后，三广有线电视的门市嘛重新改装，选择19号上午良辰吉日，也借以庄严隆重的祭拜仪式，祈求天主助助者，希望以上大心的在地服务来永续经营。当然，都要门市打造全新的环境，相对嘛提升服务品质，让人客有焕然一新的感受。门市还不错啊，你们那个越来越业务好像越来越兴盛的感觉啊。有啦，现在服务的还蛮不错的了，感觉那个速度啦，服务的速度啦，跟那个服务的态度比较积极一点。另外来到上主车有线电视的门市，也只为了庆祝重新换新装，也特别请来 show girl 再来热情的舞蹈，去社区民众前来互动到热闹，而且现场打卡就脸书，加上环保袋啊订好康，而且好康也不止安尼，民众只要早点款凭网络小单，也一个免费咨询，家里省钱的方法，还有一罐卫生纸收送。健康健检，其实我那时候就是有想说，有看到你们的介绍，然后想说，我在中华电信是不是一个月缴那么多钱？想说也来请说你们这边来帮我看一下，说我是不是有多缴钱？当然，小姐刚刚跟我解释过，她有介绍我不错的方案可以帮我省，也许可以帮我省掉一些钱啊。有线电视表示，所谓 Home Plus 就是强调以家户作为概念，传达智慧家庭的幸福感。所以改装以后，门市除了明亮有现代科技的气氛，也要让消费者实地来体验4K 智慧型机上盒，搭配1G 快速上网的操作。Home Plus 机上盒，然后它这一台有别于之前的机上盒，它有那个蓝牙的功能，还有语音的功能，然后它的遥控器是没有死角的。率新三广有线电视所属的中嘉集团，在去年6月正式推出了4K 超高画质的智慧型机上盒。那同时，我们也全新设计了 Home Plus 中嘉这个品牌。那所以我们也把三冠王跟双子星的门市重新做一个改装整个环境焕然一新。那增加有那个宽屏的体验区，还有数位电视的体验区，让来门市的客户有一个舒适的环境。整个来讲我们都是随着科技的发展，然后越来越多的那个互动的服务让客户来享受这样子。上主车甲三广有线电视随着时代潮流不断求新求变，来满足舒适好的需求。每一位消费者来到柜台，买当感受上好的服务。特别疫情期间，民众减少出门，伫厝已经不是看电视，而是聪明用电视来享受所谓新生活。今日新闻，阮及何超芳采访报道。